您好，一共198，请问你们谁付钱？找他，他付。喂，你都到了呀？不是，他也太抠了。今天好歹是情人节，是不是恋爱谈到第7年的情侣都会暴露本性？当然，这个恋爱7年，你就会发现，这女人的这个邋遢程度简直就是超乎你的想象。爸，你把身上的毛毛粘一下，你就穿这去上班啊？哎呦，我上班快迟到了。哎，之前还知道装样子，现在彻底放飞自我了。哎，今天还是情人节，我精心打扮就想跟他好好过个节，结果呢，人睡到大中午都不起来，都已经12点了，快起来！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从前呢，他是能跟你坐在法餐厅聊人生、聊理想、仙女。现在呢，那就是一市井大妈。哎，我突然想起特别严重一件事儿。咋了？我今天去市场买鱼，那大姐少找我1块钱，我找她去7年了，我现在越来越觉得我自己就让她找的一个免费。宝贝，你回来啦！哈？情人节快乐！谢谢。哎，你刚才是不是跟你闺蜜说我坏话来着？没有啊，不过你情人节就送我1枝花。当然不止啦，还有呢。我看你每天衣服总是被打理，所以就给大家换这个海尔云溪176 Pro 洗红套装。它搭载的是直驱电机，运行起来特别安静。晚上回家把换完的衣服直接用这个15分钟速洗就行。还有这个烘干机，它的56度触筋板呢，能让你一直保持一个温度，烘出来的衣服呢特别柔软。这个4层滤网呢，能在过程当中直接把毛毛还有灰尘什么的直接收集起来。这样呢，以后你就可以放心的撸猫了。那挺方便的，看着也比咱家之前的薄。我说怎么一进门感觉咱阳台都宽敞了？你看，它从侧面看也完全不突出吧，节省了很多空间呢。哎，等会儿，你别转移话题。你刚才是不是跟你闺蜜说我坏话来着？那谁让你在咖啡店不结账的？不是，我的钱不都在你那儿吗？是啊，时间带给我们的除了偶尔的嫌弃，还有亲密无间的信任。我想留1喵，然后我把剩下我都转给你，好不好？本来今天卖鱼的大姐就少找我1块钱。啊，行，都转给你。是，那情人节你睡到大中午，我吐槽一下你怎么了？不是，是谁让我凌晨3点起来给他煮螺蛳粉的？在工作、生活和柴米油盐之间，我们都无需再假装完美。你真好。那7年了，你就没有什么要吐槽我的？因为我们早已不只是恋人，还是家人，是朋友，行了，是并肩的伙伴，你也就表面是彼此的心安。那前几天你不还花心思换个新洗衣机吗？嗨，其实吧，两个人在一起时间久了，就像左手牵右手，牵同一只手牵几千天，谁不腻啊？但如果让你把这个右手给剁了，你愿意吗？这便是我们平淡生活中细碎而闪耀的爱情。太感人了。